Hello，大家好，我是谢老板。因为很久没有更新了，所以我就准备出一期视频嘛。这一期视频其实是，出一期 2C 的一个显示器或者说主机的一期视频吧。现在从视频当中呢，大家能看得到呢，就是说我有4台这个样子的一个显示器，其中2台呢已经属于半维修的状态，一台呢属于维修状态。这一台呢，属于已经是成品状态了，就是摆好的一个样子。大家来看一个侧面啊，其实侧面还是蛮漂亮的。当时的一个9寸的一个绿色显示器，加上一个 LL， 加上一个 2C 的一个主机。这个主机呢是可以手提式的啊，非常的一个迷你，也非常漂亮啊。然后我们先看一下主机。这个主机呢是可以跟显示器是分离的啊，显示器是独立供电。这种显示器呢，一般呢都是115伏的，所以是美制的一个电压。这个呢是有一个小撑手，可以把它给撑起来，然后用的时候呢把它给撑起来。显示器信号呢是一个 AV 信号，然后电源呢是比较一个特殊的电源啊。这个电源我暂时还没有买到，所以没办法去让它开机。这边是电源输入，这边是接一个打印机，然后这边也是接个什么玩意儿呢？这边是一个 AV 输入信号，然后这边还可以接彩色显示器。其他呢就大家能看一下就看一下，好吧？还能接鼠标什么之类的，9针的一个鼠标。大家再看一下一个键盘的一个本体样式啊，总体按上去呢，回弹呢一点是不明显的，而且回弹手感非常差。当时感觉就是这样的感觉吧。来看一下这边啊，这个显示灯是一个软区的一个显示灯，这个是电源显示灯，这个是键盘，这个80、40我也不知道，重置。然后我们再看看侧面啊，侧面呢是使用了一个软区啊，这个软区呢是一个8寸的一个软区啊，比我们一般看的软区呢是大1号的，所以软区还不是太通用的。主机呢，再看一下键盘啊，键盘其实特殊的地方呢是在于，我们一般的点呢会在 F 和 J 上面，但是这个呢主机的点呢会在 D 和 K 上面，这个也是一个早期一个美制的一个定义吧，其实也就苹果会这样定义的。然后当年它的一个直接是一个苹果的 logo， 这边是一个深色的一个 logo， 这边是一个空心的 logo。其实早期呢还是跟 IBM 或者说当年的一个设计思路或者说一个想法呢都是差不多的。到后面呢，然后还有一个 Option 键啊、Command 键啊，就会做的一个更加一个另类了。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主机上面的一个 logo， 非常的一个漂亮，非常的一个彩色。屏幕上呢也是一样，非常的一个漂亮。然后想说呢，买了这么多显示器呢，就是说一个心得吧。首先呢，4台显示器有3个品牌来去组装。第一呢就是索尼，索尼用了一个是绿管，然后索尼的外壳和其他2个品牌呢是不通用的。然后第二呢就是三星，三星的显示器呢，当时呢是用了一个这样的一个 logo 啊，当年三星的一个 logo 是3颗星，写了个三星。然后这边也能看得到啊，大家也能看得到三星的一个 logo， 非常的一个就是说现代化的一个 logo。然后第三呢就是一个非常难看得见的，或者说平常一点都看不到的 NEC 的一个显像管，当然不是中华管啊，这一管呢是一个 NEC 的一个显像管，它是日本制造的。三星呢不用怀疑了，肯定是韩国制造。三星呢是由韩国来代工，NEC 呢和索尼呢都是由台湾代工，所以呢这些零部件呢都是五湖四海都能造，但是主要是韩国和那个索尼来制造。NEC 真的是遇到的太少了，我拆了4台的话，只有1台是 NEC 的，基本上都是索尼和那个三星来制造的。然后我们再看看外观啊，外观呢其实一个是非常简洁，非常一个实际的一个办公的一个摆设方式吧，90度、45度的一个朝着人脸的一个方式摆设。然后再说一下这个显像管的一个通病啊，管子是没有问题的，是一个绿色的一个9寸的管子，
没有问题。通病呢，一般就是说这边前端人家不懂的人呢，就会插一个220，直接把保险烧了。保险烧了呢，后面那个电容啊也会烧了，这个薄膜电容肯定会烧掉。那里边呢，在一排一排的都会烧掉。那如果110没有烧，那么 OK。那其次呢，就是这个高压包附近的一些薄膜电容会烧，导致了这颗3极管。这颗3极管呢是200伏的3极管，这颗是200伏的3极管，它也会烧。简单来说，时间长了，薄膜和3极管必须要换。那其他还有什么问题吗？其他基本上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去购买的去维修。一般来说只有这几部分，其他的话小零件不太会更换。然后其他这些我拆下来的这些外壳呢，我已经在做漂拍处理了，就在像大家视频当中看到的一样，比如说现在是非常漂亮。最后呢，我们就来说一下这台显示器对我来说的意义。其实这个显示器呢是 AV 信号，也就是说简单来说，我们电视盒子如果有 AV 接口的话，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显示器来播放黑客帝国。当然等我修完以后，我肯定会用这个显示器绿屏显示器来播放黑客帝国的那个一串串竖下来的那个代码。我非常中意这个9寸的显示器，在我心目当中呢，其实9寸的显示器呢是远大于那个17寸的透明的一个 Studio Display 的一个显示器的，所以呢，我会买了这么多回来。最后呢，就是看看后面的一些麦金塔，其实麦金塔都是9寸的，但是屏幕是不是通用的啊？这些基本上都是用的是索尼的管子，买这么多回来，因为它们都是9寸的。所以我觉得9寸是真的是非常漂亮，也非常适合搬运嘛，因为非常小巧玲珑嘛，一个手我就可以拿起来就走了。OK， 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